天来的朋友比较少，而且大家其实都有听到大概两个礼拜前，然后这个法案通过，可是大家对这个制度不是非常的了解，因为的确这个制度从最早开始的官审，那只能看没有办法判，然后到现在呢，我们就是台湾好像又在进一步，希望人民可以就是一起去做参审这样子，然后让人民可以去进到这个法庭里面，然后跟着法官一起做决定。但是其实参审的人民参与这个审判，其实有现在通过这个是所谓的参审制度，但是其实有另外一批人，他们希望可以推动的是所谓的陪审制。那我们今天很开心的是邀请到那个台湾陪审团协会的副秘书长林炳全这边，他来跟我们聊聊这两个制度上他的操作方式，他们两个不同在哪边。那我们现在的这个制度的话，我们通过2023，我们可能每个人都有机会当法官。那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要注意哪一些地方，才不会造成一些最后我们不希望再看到的结果这样子？那我们现在先请秉权这边来为我们，就是先做一个简单的说明，谢谢。喂，大家好，我是台湾陪审协会的副秘书长林秉权。那刚刚其实大家有稍微听到大家就是说，好像有的朋友就觉得很错，就是说，之前听到的讨论是陪审制，那怎么忽然瞬间就是过了一个公民法官，然后可能大家也没有听过相关的讨论？那其实实际上国民法官是，我先介绍一下我们协会好了，我们协会是在2014年成立的，那我们宗旨就如同我们协会的名称，我们是在推行陪审团制度。那可能大家有印象的是，可能从电影上面看到，或者从影视上面看到，就是说，法庭那种攻防英美的英美剧的那种制度，就是所谓的陪审制。那今年我其实已经很久没有，就是有一阵子没有坐在座位上，然后讲这些事情，因为前一阵子就在上个礼拜，立法院刚通过了一个叫做国民法官的制度，那是所谓的另外一个制度叫参审制，我们称为参审制。那这个部分，我们为了就是我们跟台湾陪审协会跟民间司改会为了就是说提倡，就是说你不管参审制也好，陪审制也好，因为之前听到的讨论都是陪审制。那不管参审制也好，陪审制也好，我们希望就是说两个没有在台湾试行过的制度，因为都是国外的制度，没有两个没有在台湾试行过的制度，至少都要在台湾试行过之后有实证的经验，有实证的研究，我们再来决定哪一个制度会比较适合台湾的现况。那我们上个礼拜刚结束静坐，那很可惜的就是立法院通过了只有一个制度叫做国民法官，就是所谓的参审制。那我们为了就是让陪审制进去，我们也做了20几天这样子。那 OK， 那我们现在说为什么台湾会需要人民参与审判？那大家可能会就是刚刚我听到的说，可能要消灭恐龙法官啊，或者说要有一些官方的说法是为了提升司法的信赖度，人民对于司法的信赖度，以及就是说要让法官有多元的声音进去，法庭上面的审判要有多元的声音进去，所以台湾最需要人民参与审判。但是呢，真的如同司法院说的，就是说官方说的，台湾是需要提高司法信任度，所以需要人民参与审判吗？还是我们是为了减少冤案、消灭恐龙法官，所以需要人民参与审判？引进人参与审判到底可不可以达到这些目的？还有就是说，刚刚有说什么军政、训政时期，这是说到了所谓的司法民主化。我们司法还停留在就是说，立法院已经立委直选了，总统也直选了，那我们司法到底有没有进入到跟上我们民主化的脚步？这些事情到底可不可以做到？那我现在说一个结果调查好了，要消灭恐龙法官的朋友可能会有点失望，因为其实根据邻近国家的统计，因为目前参审就是现在立法院通过的参审制国民法官制度，只有一个国家在用，是日本。所以他们相关调查资料很少。那我们现在能够找到的就是美国的陪审制的，它有一个大型的芝加哥研究计划。那他们计划当中78%的陪审团的审判的结果，就是有罪无罪，
跟职业法官是相同的，将近八成。那近年来2000年韩国也在推行陪审制，那他们最后的结果大概有90%也是跟职业法官相同。所以你要说到底可不可以去做到消灭恐法官，或者说去做到就是说减少冤案这种情况，我们得出的结果是我们不确定，因为我们看到的制度是将近八九成是相同，跟职业法官相同。那剩下的一两成呢？剩下的一两成，我们看到的结果是陪审团会比较倾向无罪。这样的情况其实代表的是陪审团会尊重，一般陪审团会比较重视所谓的证据的证明力，他会把证据需不需要，就是说这个人判有罪或无罪，他需要的证据能力能够证明到他这是有罪无罪这个情况拉到很高，他会去遵循我们司法上一个很重要的定义，叫做无罪推定原则。所有人在被告被起诉进入法庭，在做出正式的裁判之前，就是有罪无罪及量刑之前，他应该都是无罪的。你不能因为被起诉被检察官告了之后，你就先推定说他是有罪的。那我们看到的情况是陪审团剩下一两成他是比较倾向无罪。那我们也在台湾做过陪审制的模拟法庭，那我们看到也就是说台湾陪审员他们在讨论的过程中会一直有人不断的提醒，就是说你要遵守无罪推定原则，你不能用有罪的眼光下去看这个被告。那然后他们就一一去检视这个证据到底是不是足够证明这个被告是有罪的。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机制，因为就像我刚刚说的，你在正式的裁判，就是正式的审判被定罪以前，所有人进到法庭，即使你被告，你是无罪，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无罪推定原则的状况。那所有的我刚刚说的两个制度，一个是参审制，就是国所谓的国民法官，我接下来用国民法官好了，国民法官跟陪审制，他们都有一个有这三个共同的缺点。以台湾现况来讲，第一个就是司法成本的会提高，因为不管是国民法官也好，陪审制也好，他需要人民进去参与审判，所以他需要做一个大量的准备，从最简单的陪审员来的那几天的车马费，然后你要就是通知陪审员这些油资等等这些比较明面上的，到后面就是说你要让陪审员听得懂你前面的就是司法的用语要白话，然后这些准备要准备的完全，让陪审员、让国民法官、让一般人民进来就马上可以理解案情，听到检察官跟辩护人互相攻防的时候，你马上就可以理解。这个东西都是需要大量的司法成本，不只是钱的问题，人力也是。再来，司法被告不足以执行。目前国民法官的状况是，他们只通过一个主法，就是说，规定国民法官的流程要怎么走啊？那他们有什么职责？但是，就像大家所认识到，就是说，其实法庭上的用语很长，我们听到法庭上的用语是听不懂的。那这是所谓的司法白话文。这个现况下，我们司法人员还没有办法去做到这个区块。然后还有就是说，关于证据有一些证据推断的部分，证据究竟要开始到哪一个程度，也就是说我证据拿上来，这些证据要怎么呈现，这些证据要怎么拿上来，那我获取这些证据的手段等等的这些东西，有一个叫证据法专章的部分，这个也还没有去修订，有点难。 OK， 那还有另外一个是司法从业人员的素养不足。那这个部分呢，其实现在的法学教育底下，不管是法律系也好，还有就是律师的从业人员也好，检察官也好，其实以最基本的法律系的学生来讲，所有检察官跟律师都是从法律系毕业，但是法律系并没有去教导他们怎么去进行言辞辩论，他没有去进行口语表达的训练，他并不像是我们在影视剧看到，就是说美剧看到，就是说我们互相攻防，你提出一些证据，然后我去掀翻掉你的证据，我可以去跟你 做一个言辞的对抗，没有。可能我们在法庭上看到，就是说检察官就说，法官问检察官说为什么你要起诉这个人，检察官只回一句如起诉状所载，结束。那法官问律师他有什么意见，律师会说那请我容后补陈，我事后再补给你，我事后再书面补给你。
没有所谓的延迟辩论这个部分。但是接下来进行的国民法官制度，陪审制也好，国民法官制度也好，它要呈现的是检察官跟律师要在法庭上当庭去进行延迟辩论的攻防，他要说到让一般人听得懂他们在讲什么，为什么这个人有罪，为什么这个人无罪，为什么这个案件呈现的是这样子的情况。他们不能再一句就是说，哎，如其诉状所载，哦，我容后补陈，这样就结束掉。但是他们现在检察官跟律师都没有这样的经验，没有这样的训练。那之后刚开头写到2023就要执行，那两年内的期间，我们的司法从业人员可以做到这件事吗？这是目前我们司法从业人员的问题。那再来就是进入陪审团跟国民法官的比较。那我们推动的陪审团制度，其实大家有说到，就是说刚刚有朋友提到，就是说他是可能是英美法体制的国家。那所谓国民法官，就是说欧陆法参审制是欧陆法体制的国家。真有的人会有这样的误解，但实际上不然。就是说，虽然陪审制有大多数的英美法国家采用，比如说加拿大、英国、澳洲等等，但是也有欧陆的国家采用，俄罗斯、西班牙、比利时，这些都是欧洲的国家，他们也在用这样的制度。那参审制虽然是起源于法国跟德国，但是也有一些国家是英美法的国家是采用参审制，比如说国民法官的参审制的部分这样子。所以并没有可能我们在常看到讨论，就是说，英美法就只能用陪审，参审制就只能用欧陆，没有这样的说法。现在制度其实走上，就是说两个法体制的不同，其实已经没有那么大的区别了。像前几年我们通过1999年的时候，我们有通过一个叫做当事人改良式当事人进行主义，这个是英美法体制才会有的东西。所以我们台湾也并没有一定是局限在欧陆法体制的部分，我们已经有很多英美法体制的东西跑进来。OK。所以那陪审制跟国民法官它的组成，陪审制的话是由一个法官、9个或12个陪审员去组成的，那国民法官是3位法官加6位国民法官去组成。那最大的不同是在于，陪审团的一个法官是主持整个审判程序的进行，让他顺利完整的进行下去，然后让人民陪审员9个或12个陪审员去做事实的认定。那如果事实的认定有罪之后呢，再由法官去做量刑，就是判多重、判多久的部分。那国民法官呢，是3个法官跟6个国民法官一起下去，共同的去判被告有罪或无罪，然后他量刑要判多久。最大区别就是陪审团其实算是分工合作的一个概念，那国民法官是一起去进行这整个审判。那可能就是有朋友会问，刚刚有提到说，他现在台湾人民的素养足不足够去参与审判？那我先说陪审团的部分好了。陪审团部分，其实陪审团要进行的是事实的认定。那大家知我现在讲这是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事实的认定其实是看这个人有没有犯罪，这个人有没有在他的行为有没有达到就是犯罪的要件这样。那其实这个犯罪的事实的建立，一样又是法学教育没有教，法官在法学那个当法律系学生的时候没有教过，他在法官学院受训的时候也没有教过，所以其实法官跟一般人在事实的认定的基础上面是一样的。我们所学到，因为我本身也是法律系毕业，我们所学到的训练是我们得到的结果是，我们一定是建立在比如说这个人已经可能甲已经杀了乙之后，我们再去判断法律的适用。但是甲究竟有没有杀了乙，这个判断我们的法学教育是没有教的。所以这个判断是所谓事实认定，就是要判断甲究竟有没有杀了乙这个经过。那这个是这是所谓的事实认定。那事实认定我们一直采行的一个观念，就是说我们去像我去澳洲访问过，我们就问说，你们如果完全交给澳洲是采用陪审团，如果你们完全交给陪审员去做事实认定，你们难道不担心吗？他们只能跟我们说一句话，事实的认定没有专家。
所有的事实认定都是经由陪审员也好，国民法官也好，就是经由自己身边生活的周遭经验，然后以及观点去进行这个事实的认定，就是这个人究竟有没有犯罪。那国民法官的部分是法官跟人民共同进行事实认定以及量刑。那他的程序是这样的，因为已经通过，我就多讲一点，就是说他的程序是这样子。他们在开庭的时候，国民法官在开庭的时候是三个法官坐中间，六个国民法官坐在两侧。那他们就开始听，就是检察官可能提出证人，就询问证人说：“哎，你这个证人，你有没有什么意见啊？或者说当时你在场看到什么情况？”那辩护人也是一样，就是说：“哎，你要去反驳，就是问证人，然后去反驳检察官的看法。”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是，一个证人跟一个证人问完中间，可能一号证人问完之后要问二号证人以前，法官跟国民法官可以进到一个小房间里面，然后国民法官可以去问说：“哎，法官刚刚那个情况到底是怎么样啊？”法官可以去说，就是说：“哎，刚刚那个情况是怎么样？”就是说：“哎，如果有不懂的话，可以问法官。”这样听起来很好，就是说国民法官不懂可以马上得到解答。但是也有一个不好的地方，法官说出来的东西到底是不是正确的，法官个人的见解到底是不是 OK 的，这个就要很注意。就是说这个部分呢，因为你只有问完一号证人，你还没有问二号证人，但是中间有这个所谓的中间讨论，在所谓的新证，就是说国民法官在判这个人觉得这个人有罪或无罪以前呢，他就已经得到法官的指示说：“哎，可能就会被他受到影响，他的新证还没有完全形成嘛。他新证还没有完全形成以前，他就已经听了法官的意见，然后二号证人问完之后又听了法官的意见，然后到整个审判程序结束之后，他们再进去小房间里面再进行讨论的时候，这个时候他们这时候国民法官出来的意见会不会趋向于法官？有这个可能性，有这个可能性，不完全说，不可以说，就是我们。不会说完全没有，但是有这个可能性会存在。可以问一下说，国民法官这个部分，你说他们可以到一个小房间去，由国民法官问法官的意见或什么的。那这个部分的话，只有他们而已，没有别人。对，只有他们，而且有立委提说，哎，那我们害怕你就是可能会去诱导他，会去做一个就是说，哎，指示，会去让他的意见趋近。那我们可不可以录音录？那这个部分司法院是拒绝，他们说法是说怕摄影机在照的时候人民就不敢讲，但这个录音录影也只是隐藏起来录音录影，就是说律师觉得哎、欸、我觉得国民法官公正性可能会受到法官的指引的时候拿出来看，大家拿出来讨论这样子，但这个部分司法院是拒绝的，所以他们就是关到一个小房间里面，然后法官在里面做什么样子是不会有人知道这样子的。然后我们再来说陪审制的部分，就是陪审制的部分是刚有说人民到底有没有能力去独立去做出有罪无罪的决定。这个部分呢，我刚刚说的就是说，其实事实认定没有专家，所以人民当然是有能力去独立去做一个这个事实认定的部分。那关于这个部分呢，大家会自己说啊，如果他们在法庭上听不懂怎么办？如果他们对于法庭的一些用法的时候有意见，就是说他们从检察官过律师讲的话他们听不懂怎么办？就刚刚讲到前面，配套措施不足，法律白话文不够，一般人听不懂。如果连陪审员也好，国民法官有很可能有这种情况，他听不懂在讲什么时候。那当然没有办法去做出一个事实的判断。那第二个陪审制常被攻击的是说，哎，没有判决书，就是说你为什么被判有罪？没有。其实这个部分完全是一个误解。陪审团制度底下呢，法官会做两件事情。第一个是审前指示，就是说他会先给你灌输一些大原则，比较重要的原则，比如说无罪推定原则，然后还有所谓罪行法定主义。那无罪推定原则刚刚说得很清楚，所有人在被判决有罪以前都是无罪的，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比较零零总总的一些重要的审判的原则这样子。
那这些必须要讲到让这些陪审员听得懂。那第二个就是说，他会去做一个审前指示。审前指示的意思是说，比如说这个人今天犯了杀人罪，那这个杀人罪构成的要件是什么？就是一定要有一个人杀了另外一个人。那这个人的解释是什么？他要让陪审员完全听得懂，就是说这个人已经，比如说我讲一个例子好了，美国他们的审前指示关于诈欺这个部分，他诈欺写的很简单，就是如果有人意图骗取或欺骗另外一个人，然后获取财物或是其他利益的时候，这种东西就是诈欺。那这时候陪审员就只要去认定说这个人到底有没有这个想法想要欺骗他，然后获得利益，这样子，他必须要就是每一项罪名必须要解释到陪审员听得懂，然后写的是要很白话，让他们有办法去判断。然后再来，他们进入评议的时候，法院这边也要做出，就是刚刚说的，就是说，这些犯罪的构成要件，到底这个人有没有达成这个犯罪目标？可能 A、B、C 有三个要件，那让他们去勾选，到底有还是没有，让他们去判断 A 有没有达成 ，B 有没有达成 ，C 有没有达成这样子。然后最后那个所谓的这个勾选的评议书就拿出来，就是变成一个所谓比较简单的判决书。然后再来就是说，陪审团需要以自觉。就是说，陪审团假定今天陪审团有九个人，好了，九个人都一定要同意，就是说一致判决被告有罪的情况下，这个人才是有罪。那一样，那个死刑的部分，有些国家死刑也是这样做，他一样要一致决判决有罪的时候，一样一致决判决这个人死刑的时候，这个人才可以去死刑，而且要陪审团跟法官同意。那对比到国民法官的部分，国民法官的部分其实只要三分之二的人。三分之二的国民法官加法官，也就是六个，只要他们认为可以判处死刑的时候，这个被告就可以判处死刑。那我们认为这样的制度，其实在你国家针对人民要去剥夺一个人民的生命的时候，这种做法其实没有到，就是说非常的谨慎。三分之二的人，可能还有三个人有存有疑虑，就判处他死刑。我们认为这种做法没有到非常的谨慎。那前阵子就有法官写文章攻击，就是说，你们这个是实质上的废死啊，什么？你把条件要求到这么高，怎么可能会去做到这样的事情？陪审制就是一个幌子。那这种攻击，其实我们觉得不以为然，因为当国家要去剥夺一个人的生命的人民的生命的时候，他用公权力去剥夺人民的生命的时候，应该要非常的谨慎做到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不能就是说，像现在通过国民法官制度，他会说三分之二的人就同意死刑，那就判处死刑，这样的情况我们是觉得非常不容许。OK， 那陪审制需要一致决的部分，我们也看过其他国家，其实有的国家也会说，那我们就是可以，比如说十二个人，那我们就是11:1的情况也是可以判决有罪的，不一定要到完全的一致决。但是当十二个人里面有两个人是觉得无罪的情况下，其实另外十个人要去说服这两个人，为什么他无罪？这两个抱持有存疑吗？这两个觉得这个人就是无罪的情况里面，就要去说服他，这样子是一个人与，就是等于说，这不只是一个，就是说沟通之间，这要做到是不能以多数暴力去解决任何一个争端。十个人，当两个人觉得无罪的情况下，表示这个案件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就是说，一定的并不是有罪的可那个推定存在。那这样的情况下，你强行去就是说认为说，他这样子就是有罪的情况的话，那这样的情况其实我们觉得这种情况就应该判处无罪，因为都有还有两个人的六分之一的人都觉得他是无罪的情况，你应该去说服另外一边。那如果这样之后说服不了的话，那他应该就判处无罪。这是我们刚刚在说到的部分，无罪推定原则。所有人在判决出来前，你都应该视他为无罪，这样才是对于被告的一个很高的人权保障的概念。对不起，我想要在法学里面，无罪推定原则真的有拉到讲说，他讲的是在制度上就
因为无罪推定者一般讲的是在讲证据上，但是你现在是这个陪审团制度的一致觉是讲说整个制度的设计上就这么 favor 无罪。那我现在问是说，因为你刚刚讲的 defense 是说我用无罪推定原则来捍卫这个理由，可是无罪推定原则在法学上真的是为了这个东西所提的吗？还是说我们是后人把它带到这个后来才发展出来的制度？无罪推定原则应该比所谓的陪审啊、陪审制或国民法官制更早啊。对，当然就是无罪推定原则一定是比这个更早。那我的意思是说，这个部分只是它其中里面一个重要因素，因为我们现况下一个很，为什么我一直强调无罪推定原则？其中一个原因就是现况下，其实法官在经过十几、二十年的法律工作之后，其实他们很常出现的情况是会很有意无意的去做一个有罪推定的判断，包含现况下就是说，等一下我会提到就是卷证不并生的部分。现在情况是，检察官会把起诉书跟他的像你刚刚说的证据先送到法官面前，那法官会先阅读这些起诉书与其他有罪证据之后，然后再开庭，然后再请两造来做辩护这样子。那这样子很长，就形成有罪推定的情况。那我们刚刚一直强调无罪推定原则的部分，是认为就是说，在以现况要解决就是有罪推定的情况下，就是针对台湾有罪推定的情况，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当然，无罪推定原则并不只是适用在陪审制的部分，或者说其他案件部分，当然也是需要适用。就是应该说，其所有的审判制度都应该是长这个样子。但是我们现在的法体制，现在的制度底下，并没有办法让法官去做到这件事情。他可能会有意或无意的去忽略这个事情，有时候啦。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说，在这个整个制度底下，他能够做到是去强调无罪推定的部分这样子。可是你现在这样讲的话，但我所理解的是，你传达给我的理念是说，我们设计出来的一套的法律制度是倾向这个人都大部分的情况都无罪，就是他要非常非常的明显而且明确的有罪，就是他已经不是 justice， 他不是公允，而是偏向无罪。这整个制度你所传达给我的理念是，你会把整个制度这样子带到的是偏向无罪，而不是一个公允的制度。所以你认为就是说，当这个人上法庭之后，应该是要有，因为我听不太懂意思。因为这样的制度会变成说，如果因为你包含你的陪审团人数到底是多少，然后你可以允许几个人不同意，这就让这个人被有罪的困难度量化的程度很明显的就有差别。也就是说，他有罪的困难度都会提高。对，那这样的话就，如果因为那种没有完美的制度，所以说你怎么样都会有人不同意，这是合理的，可以合理的逻辑。那如果我们设计了一个制度，让这个难度变得这么高的话，那基本上我们就是告诉人家说，我们的整个制度是偏向让这个人无罪的。我觉得应该不能，应该是不能这样理解，应该要理解的是说，在我刚就是说。在他上去的时候，他应该本身就是一个无罪的情况，即使他被起诉，在他证据能够达到，就是说大家会觉得他有罪的情况的时候，他才可以是有罪，而不是说当他起诉有一定可能0到100分好了，可能有50分的状况，觉得他有罪，他的证据只能够达到他50分的情况，我们就认为他是应该是有罪的，这样子。那就先不在这边。有一些地方没有办法讲那么详细，对，因为他还是要有证据吧。我记得就是陪审团制的话，就是说，透过那些证据，然后那他们去就是让陪审团他们去做出一些就是决定的部分这样子，可能没有办法讲那么细了。不过会后可以再讨论这样子。如果等一下还有要追问的话，再追问，让他先讲了。好，谢谢。可以，然后我们再讲接下来的部分，就是说，其实其中有几个里面的制度也是跟现在国民法官是相同的，比如说现在起诉状一本主义。起诉状一本主义的意思是说，当检察官起诉这个人，他需要就是写上他起诉的罪名，跟这个人为什么会被起诉，送到法院里面，
那相关起诉的证据就是检察官他必须要负起举证的责任，举证说这个人有罪的情况。这个情况底下，这个相关的证据就是放到后面跟律师去做一个延迟辩论的时候，再提出给法官以及国民法官看，那也或陪审室底下给陪审员看这样子，这是起诉状一本。然后再来是陪审员的筛选，这个部分也跟国民法官一样的，就是说他事前的筛选就是会经过一些一连串的问题，还有一些身份的揭露，去说他把一些有可能会有造成很严重的偏见的国民法官给他排除掉。那这样的情况可能要针对每一个案件的不同，问题也会不同。比如说今天假设是一个性侵的案件好了，他就问说，哎，您身边的人，您自己或您的家人朋友有没有人会就是性侵过，或者说有没有人经历过性侵这样子的案子等等的，把这种有可能已经产生偏见的人给排除掉。那就是这导致就是说我们不用去担心，就是说哎，现在比如说台湾的乡民这么多，或者说有人会说哎，大家蓝绿政治恶斗的这么严重的情况下，这些人会不会跑进去，然后就开始就是去做一个很有偏见的判决这样子。那这陪审员的筛选经过这些程序，尽量的把这些有偏见的人员筛除掉。那这些筛选程序除了问问题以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机制，就是说检察官也好，律师也好，他可以无理由的去把这个人剔除掉。他可能觉得今天我看这个人，可能我觉得他不 OK， 他觉得看不 OK， 他就可以跟法官说，哎，法官我不要这个陪审员，我不要这个国民法官，也不用去问问题，就直接可以把他排除掉。那这个是有名额限制的，就是说不能让他去过多的排除这些人这样子。OK， 然后再来是法官的教室，这个部分就是回到陪审员的部分，陪审团他需要法官会去教，像刚刚说会去教室，就是说有一些重要的审理的原理原则，然后还有一些重要的就是说这些犯罪的构成要件是怎么样，要怎么去促成这样子的情况，然后去法官要去把它说明清楚这样子。那再来就是评议的一致决以及秘密评议。秘密评议其实国民法官也好，陪审员也好，大家都一样，就是说他进到一个小房间里面，然后不会对外公开，他们就在里面讨论，就是最终的判决结果是怎么样，然后他们最终就是不能有人进去干扰这样的情况。那评议的一致决就拉回到我刚刚讲的陪审团的部分，他很需要一致决。那是其实是各地的民情不同啊，就是社会的文化不同，有的人也会就是有的国家也是推让到11:1这样的情况，有的人就是坚持，有的国家就是坚持采用一致决。这个情况就是看各个国家社会的文化不同所做出的政策的选择。那再来就是陪审评议的否认，这个部分指的是就是说，当法官认为陪审团的判决，比如说他判决是有罪的，法官认为说这个已经超乎我的所学的想象，或者说这个已经超乎我对于事实认定的部分，我觉得他应该是有罪的，所以我有足够的理由去说他有罪的，那法官这时候就可以提出就是说，我要推翻陪审团的判决。我要推翻陪审团判决，去，而且要附理由说为什么我要推翻陪审团判决，为什么我的判决结果就是我的判决的理念跟他的是不一样的。那这种东西是一个就是预防陪审团暴走的机制，当初设立的时候是预防陪审团暴走的机制，但是其实实际上用到的少之又少，几乎等于说是没有，就看不到一两件。每年其实你要说每年有没有一件，可能都还没有。所以这个机制其实是很少用到的。OK， 那拉回来国民法官的部分，国民法官其实就是所谓的参审制。那参审制为什么会说它是参审制？虽然它的选任程序跟陪审制一样，但是它的评议方式就是法官跟人民共同决定有罪跟无罪。那这个部分呢，其实最主要的精神就在这里，参审制最主要的精神就在这里，跟陪审制最大的不同就是刚刚说过分工合作的概念，陪审团决定有罪无罪，法官决定量刑，跟
法官跟人民一起决定有罪无罪跟量刑，这两个制度最大的不同是在这里。所以我们会认为说国民法官其实还是实质上的参政制。那再讲到职业法官会有权威效应这个部分呢，其实我们日本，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大部分都是抄日本的，那我们去找过日本的一些民调以及数据研究。那日本中央通信社在前几年有做过一个调查，有将近四成的已经参与过当过参审员的，当过国民法官的日本人认为说他有被法官诱导，或者说很严重的诱导，有将近四成，39%的参审员是这样说的。所以这并不是说其实立法院有立委在讲说如果人民听法官的，听完法官的意见之后相信法官，这是尊重法官的意见等等这种说法，我们认为这种说法其实是不 OK 的。因为它很实质上的就是说，我们就国外的经验、国外的民调、国外的数据研究来看，就是会有这种情况产生。而我们国内的立委就是说这种情况其实尊重法官意见，他尊重他的专业啊，他尊重他的说法嘛，所以这种情况不是权威效应，这种情况这种说法其实是非常不认可。那其实当一般人民在知道你拥有法官这个地位之后，其实有意无意的就会去开始去比较尊重他的决定。那其实之前司法院有办一些就是参审制国民法官的一些模拟法庭，那我们看到的是说可能一开始国民法官就被邀请去的这些国民法官一开始是认为有罪的，那在听完法官六个国民法官说完之后，在听完法官三个说法之后，这些国民法官就可能就会拉成无罪的情况，就是他们的选择会有剧烈的转变。但是他们也有邀请一些网红啊去参与这些审判的状况。那其实有一个网红叫囧星人，他其实在自己的录的影片也有讲到，就是说当他一开始，我忘记是觉得他认为是有罪还是无罪，反正他的看法是另外跟法官相反的。但是他听完法官的说法之后，他马上转成另外一边，就是认同法官的想法。那这个究竟是尊重还是被法官影响，就事实认定的部分不得而知。但是可以很明显看到，其实法官还是会具有一定的权威效应，或者是具有一定的引导性去影响到国民法官的决定。那再来就是草率立法设计不足，这个部分其实整部国民法官法，我刚刚说的，它只有通过主轴的部分，其实很多细节他没有去想到。比如说，举其中一个例子好了，比如说六个国民法官，其实他们通常还会选一到两个备位的国民法官，以替补，就是说，万一有其中一个国民法官看到照片太血腥啊，或者说身体不舒服，他不能去执行他国民法官的权利的时候，职权的时候，有备位的人选可以上来替补他。那我们这时候想说，那既然他是备位的，他是候补的，你在选他出来的时候，不应该揭露他是候补的身份。因为有的国民法官可能会认为，就是说，既然我是候补的，我可能就不会那么专注的听审，或者说心态上会有松懈的情况，这是人之常情，可能心态上会有松懈的情况。那这样的情况，万一真的需要他上去的时候呢？他前面有些审判的程序可能就没有听得很清楚，或者说他可能就针对审判程序有些疏漏，这样子会对被告也好，或者说原告也好，会有就是不公平的情况产生。所以我们认为就是说，一开始不应该去揭露他究竟是正式的还是候补的这个身份差别。那司法院他们是拒绝去做这件事情，原因是因为他们的说法是说，他法庭的设置都已经完整了。那在我刚刚说的三个法官坐中间，六个国民法官坐在两侧，那他们说如果我再选一到两个要再塞进去的话，法庭的设计不允许这样子，所以他们不想做，他们不能做到这件事情。那其实我们觉得这种说法是很荒谬，其实法庭的设计可以再改变，但是对于被告的权利、对于原告的权利、对两造双方的权利是不能有任何容许疏失的地方。你不能因为就是说我因为法庭的设计没有办法达到这件事情，我就不去做可能发生的危险。
但不管是陪审制也好，国民法官也好，他们现在通过了之后，国民法官通过了之后会带来以下就是六个效应。那这个都是人民参与审判，如果他没有好好的去做好配套措施，有好好的去做完这些认真的去做完这些事情的时候，以及像事后会有一些两年的时间会去落实一些配套措施。如果他们好好做完，就是会有这六个，主要是这六个效应出现。第一个就是人民会对于司法更了解，人民实际去参与这个司法整个审判过程之后呢，一定会相对了解，就是比现在可能有距离的情况，会更对司法的运作体制啊，还有整个情况会去程序啊，会去更加了解。第二个就是说，对于司法威权会去冲击有罪推定或司法威权的情况存在，就是说，可能因为国民法官是一个案子选一次，也就是说，你今天选上去之后，你只会去审判一个案子，结束之后你的任务就结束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刚刚有看到前面的数据说，一般人民对于无罪推定是比较遵循无罪推定的部分，比较遵循就是证据举证责任到底能不能达到有罪这个部分，那他也会相对去影响法官重新去注意到这些事情。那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们认为就是说，这是一个人民参与审判制度能够带来的影响。那第三个就是司法白话文，刚刚说的就是说，检察官也好，律师也好，他必须要把这个案件解释到让国民法官听得懂。那这些法律的用语必须要讲到让国民法官听得懂。那这样的情况，其实如果各位有去法庭旁听的时候，其实有时候我们是大部分其实听不懂法院到底在说什么，尤其他们一些艰深的用语。那这种情况，再到如果有兴趣的人再去法院旁听的时候也好，或者说国民法官去听的时候也好，就听得懂他们在讲什么，这样子会让一般人民对于法官、对于人民、对于整个审判体制、司法体制能够更加了解，更加能够直白的了解他到底在讲什么。然后再来就是一个起诉状一本主义的改革，刚刚前面有提到，就是说起诉状一本主义的部分，就是说，他不能够再把检察官不能同时再把这个人有罪的证据先送到法官面前，然后可能会就先事先形成所有罪推定的部分，他们必须要所有证据一定要同时在法庭上面揭露，我是检察官，对方的律师，我们能够互相攻防，能够互相去辩驳的时候，这样子讲给法官及国民法官听的情况下，才可以去做一个审判的情况。然后在第五个，集中审理以及评议制度。其实现在的审判程序是，可能今天开完这一个法庭，我开完这一庭之后，我可能要到三个月或是一年之后，我才会开下一庭。也就是说，我这个案件可能今天开的是准备程序，那我下一庭延迟辩论，真的要进入到公房之后，可能要等到一年后，所以你的案子就是放在那边拖着。那这样的情况会造成，就是说人民被告也好，原告也好，人民的对于司法，就是说他的案件就一直在那边拖着，然后再来就是说，法官真的能够去理清，就是说我一年前到底停了什么吗？他能够透过就只有当庭书记官所记载的那些笔录，然后去了解当时的状况是怎么样的状况。当时其实对于我们之前前几年改的所谓当事人改良式的当事人进行主意，双方直接在庭上辩护，直接在庭上攻防的这种情况呢，是这种拉很长的情况是没有办法去落实到，所以这样子会相对落实到，就是说能够去把这种当事人进行主义的法庭上面的攻防的部分能够相对落实，然后还有就是说每一个被告或原告的他的案件就不会拖在那里那么久，他可能在几天内进入审判程序，开始延迟辩论程序之后，会在几天内就结束，他不会再等一年、两年，甚至十年的案子就一直在那边放着，你心中就会一直觉得，我以前还是在被起诉的状态，我现在还是在告人的状态，有心就在那边悬着。那另外一个是评议制度，其实现在的法庭上面有，不敢说全部，但是有少部分的状况是这样，合议庭有三个法官，审判长跟陪审法官，那通常下决定或者说去认真审判的只有那个审判长，但是合议庭
他当初设立的情况是想要让三个法官共同来审理这个案子，因为这个案子可能是比较重要，可能是比较重大，需要比较多的意见。但是如果都虽然三个法官在那里挂着在那里，但是只有审判长一个人在去做审理的话，其实这种合一评议制度其实是没有什么效果的。那当今天进行了预参审判之后呢，三个法官跟六个陪审员必须要同一时间在这个法庭上面去把它整个听完，然后提出讨论，然后去进行投票的一个动作，就可以很有效率的去把这个案子解决掉，然后每一个公益法官也好，三个法官也好，他们的观点都可以提出来，然后去进行一个有效的讨论，然后最后进行一个判决。这样的评议制度才能够真的被落实，就是说真的有做到一个意见的交流，做到一个意见的转换，多元的观点去做一个交流这样子。那再来第六个是说促进证据法则的修改。证据法的修改有很多种，我们举一个例子好了。现在鉴定人的部分，就是说医学鉴定也好啊，什么精神鉴定也好，这种鉴定的部分其实现在通常都是书面函询，也就是说法官就是说跟鉴定机关提出说，我现在有一个案子，我需要你可能帮我鉴定 DNA， 它的结果是怎么样？那他回来就是一个书面的报告，但法官可能不了解，就是他可能看有时候看的不是很懂，之后他会在书面过去，就是说，你再帮我解释一下这个是怎么样的情况，然后再书面回来。通常这样书面来书面去，其实不如当面讲的有效，不如当面讲的有效。人民参与审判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鉴定人必须出庭，然后一样讲的让法官以及国民法官都听得懂，这样的情况有什么问题可以当庭去询问，这样的情况去落实真实证据法则其中其实还有其他很多部分，但是比较重要的是这个啊，就是说鉴定人能够当庭去解释为什么他要去做这样的鉴定，为什么这样的结果是怎么样，还有他带来的效益可能会是怎么样，让法官跟国民法官更了解这整个鉴定报告，然后去做出他们的判断。这是以上六个可能会去人民参与审判制度改变之后会带来的效果。OK， 然后其实我们之前在推行陪审团制度的时候，许宗玉现在司法院院长许宗玉说了一句话，就是说他说你们在推行陪审团制度是在台湾的司法沙漠中种玫瑰，它是一个很好很美的东西，但是不可能养成你在司法沙漠中种玫瑰。但是我们从事社会改革运动本来就是从不可能中寻找可能，我们要去进行的，如果现在司法是一个沙漠的话，那我们去进行，我们去把它环境改造变成一个绿洲，让最美的玫瑰最 OK 的制度能够在台湾去落实。那当然没有任何一个制度是完美的，陪审制也有它的缺点，参审制也有，那我们今天要选择就是说究竟哪一个制度能够在台湾真的适合台湾。那就像我前面所说的，我们上礼拜结束静坐，我们用意是说至少在台湾试行过，不管哪一个制度也好，既然我们今天有两个选项，我们应该两个选项都试试看。那当然立法院刚有朋友就是说，怎么会突然通过？其实立法院他们是以不断电表决的方式，也就是说他今天早上9点开始开会逐条表决，到晚上凌晨持续的表决，然后到隔天早上这样子把这个法案通过的。所以可能有人会觉得，被突袭怎么会那么快，没有听到什么一些议题的热度就过了，这样的情况产生。那其实我们对这样的情况，不管是制度的选择也好，或者说这种表决的方式也好，我们是觉得很遗憾啊。就是说我认为一个国家的法体制不应该是用这样的制度，用这样的表决方式才去进行。那如果说，因为现在已经通过了2023嘛，要开始上路了。那陪审团制，陪审团协会这边，下一步你们会想要做的是什么？我们想要做的就是说，其实我刚刚说的，其实很多配套措施其实还是不足的。那陪审团也好，国民法官制度也好，很多配套措施都是一样。那我们至少就想说，在这个法案通过之后，至少这些共同的配套措施，我们还是要去做，还是要去推行。甚至协助官方去把这些制度弄好。
既然今天要做，那就做到最好。OK， 好，好，那现在先开放给台下的朋友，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想要提出来？好，一位，一位。你好，非常开心今天来参加这个讲座。那我两个问题啊，第一个是说，之前有看到有人在讨论说，好像关于性别上面是没有特别，就是在选这个陪审员的时候，不管参审制、陪审制也好，选这陪审员的时候，好像没有，好像有可能造成两造去选一个是有利于他的这个人的陪审员，那好像而且男性跟女性的看法也有可能不同，那变成说忽然间选到刚好是男生，那会不会有一个社会结构上的造成的问题？那第二个是想要呼应刚才那个这个先生所说的，就是说无罪推定如果一开始是在这个证据呈现上，如果证据不足，我们就是无罪嘛。那这个他的这个证据呈现的概念，怎么跟多数觉得这个两个是概念挂在一起？那简单来说就是，我举一个例子，就是假设我们在做科学实验的话，我们如果比如说我要量这个笔几公分，我们量六次，如果有一次是不一样的话，我们可能就会怀疑说，等于是说我就怀疑前五次可能是有问题的。所以为什么制度上不会设计成说，今天假设，简单来讲，今天假设，五个人认定无罪，一个人认定有罪的时候，这时候为什么不是再重来？就是这好像有个客观性的问题这样子。我先回答第二个问题啊，就是我刚没有就是漏讲部分啊。其实，有罪或无罪的情况是刚刚说，那个无罪比例拉到那么高的情况，如果有两个人或三个人反对的情况，为什么不是从来？这是我的数字，我刚刚漏讲，就是其实有这个叫就是说 hung jury， 悬疑陪审团，就是说他们没办法达到一定的比例去决定这个人有罪，就是一致觉的情况的底下。法官可以，陪审团可以跟陪审可以跟法官说，我们今天达不到一致决，我们要去做到这个部分，我们觉得有疑虑，我们讨论很久，我们还是没有达到一致决。那法官这时候可以宣布，就是说这个陪审团解散，我们重来一次。那其实这是陪审制程，就是很常被攻击的一点，就是说你重来一次，你就必须耗费跟他的，就是再耗费跑过一次流程，然后再耗费一次司法资源这样子。但是他从来是有另外一个用意，就是说，既然这个陪审团就像你刚刚说的实验的部分嘛，既然这个陪审团没有办法去达到一致决认定这个有罪，那重来一次，重新选任一次陪审团之后，听完这个证据，听完整个流程，再听完一次之后，会不会又是同样的情况？这个就不知道。但是他确实是可以再重来一次的。然后再来第一个问题是，不好意思，请你再说一次啊。性别的部分其实性社会结构的部分其实有，当初在讨论这个法案的时候有立委提出，就是说是不是需要妇女保障名额，或者说在选任的部分可能会选，就是说可能今天这个案子他们两造的判断可能比较男性，可能会比较有利于我，就全部选男性这样的情况，那情况是有可能产生的。像美国很常用陪审团，有很常有诟病，就是说可能他今天就是单一选男性或单一选女性，依案件不同这样子单一的部分。那这样的情况就是说会有像你说的，就是说性别的不平等的情况发生，就是说在陪审团组成的部分那样的情况会有可能产生。那也有立委就是提到，就是说因为当初是搞讨论国民法官的部分，他们有提到说国民法官要把妇女保障名额，那时候司法院给出的说法是不需要，因为他们认为就是说挑选程序的过程中，去挑选这个陪审员的挑选这个国民法官的情况，其实就是在做一个偏见的排除。但我们应该要，他的说法是应该要一视同仁，而不能去因为性别有所差距而去
法特别 attend 有其中一个或两个是妇女保障名额这样的情况发生这样子。但在如果这是在选择专业上的话，比如说像我知道好像有一些比较跟科技法律相关的，或许他们好像有一些他们会是选一些比较跟这个 background 有关的人，就是有这样子的讨论吗？我们国会里面是没有这样子的讨论啊，他们就是说，哎，就因为现在用的是刑法，罪轻本刑10年以上，基本上就是杀人罪，还有一些可能是会杀人罪或者加，就是触犯会可能会被判无期徒刑或者死刑这样的罪责的情况，所以国会里面当初是没有这样子的讨论，但是确实是有一些国家会针对可能比较专业的案件，会去做一个比较特别的背景的挑选这样子。那陪审团制的话，就是不限任何的罪，本刑是多少的？他是希望就是任何的一种法庭都可以去做陪审制度，是这样吗？现在的话是就是说陪审团基本上是这样，他是赋予人民选择权，就是说你要不要用陪审团制度。当你今天不信任国民法官，不信任职业法官，或你不想给职业法官审判的时候，你还有另外一条路可以去选择陪审团。那通过给国民法官是一律就是强制使用。你只要是10年以上的重罪的话，都一律都是得进到国民法官法里面去做一个审判的动作。好，谢谢。好，还有没有朋友想要有什么回馈？那问题？是想说，能不能请你快速的帮我们回顾一下，说，这个议题为什么最近会突然的，就是快速的被处理完，然后特别是说。民进党在立法院因为他是 majority 多数党，他就这样子主导完之后，他自己是怎么样去面对说，应该说他的理由是什么，然后他怎么去面对说他这个决定，就是他选择最后参审制这个事情是违反他自己的党纲这样这些整个议题的中间，我也不想往前追多久，这可能一个礼拜或一个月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一般人可能还没有跟上这事情的结束这样。这个部分我来讲一下，就是说，其实上一个会期，上一届，民进党是有提陪审团的草案。那，在今年就是蔡英文总统第二次上任，就是连任的时候，他在520宣示了一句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稍微看一下？他讲4年内一定要让，国民法官上路，然后不管这个国民法官是陪审也好，参审也好，他4年内一定要让这个制度上路。所以他可以视为他，这是我个人看法，可以视为他一个个人政策，重大的司法政策的一个抉择。那这样的情况下，如果他民进党想要让这个司法政策上路的话，他必须一定程度上去尊重司法院的意见，不然他如果过了陪审制的话，司法院不愿意执行，那也没办法。那等于说，第二司法院可能会说：“哎，现在现况下我是没法执行，这个跟我们现况下的制度差太多，等等的等等理由。”那司法院长许宗力他个人是支持参审制，他能够接受也是参审制，所以等于说变成说，可能我在猜想，可能参审制就变成说党方面跟司法机关的最大公约数。那既然他有一个参审制，可以当做一个司法政策指标性的一个改革。那司法院可以接受的情况下，那就赶快让这个制度通过。那他们这样子的选择的话，其实以政治上的考量来说，他们当初是定2023啊，2024就大选了。大家看一下，其实有一年的实行的期间，可以让这个效果显现出来。那就上一次蔡英文总统第一届的一些政策的民调，不管哪一家都好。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他民调最低分的是司法改革的部分，所以我在想，他也是为什么第二任急着要通过有一个指标性的法案，能够让府党院都能够接受的指标性的法案，然后赶快让他强制通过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其实党纲的部分，他们的说法是说，民进党的说法是说，当初因为当初设立那个党纲的时候是在国民党执政的情况下，所以设立这个党纲。他们不相信国民党执政下的法官，党国体制的法官。
那现在换他们指证了，他们觉得现在法官素养越来越好，所以他们可以相信，所以陪审制这个东西就不重要，他们可以接受参审制。对，确实快速了。那你刚刚讲的是司法院院长支持参审制。那我可以问说，在法学院本身律师，法界就是包含每一个法界比较就是主要的支持是参审制还是陪审制？其实法界各自有不同的看法。那主要如果是以法官来说好了，其实法官他们内部2016还是2015的时候有做一部调查，就是说法官自己，这只针对法官部分，45%的人是支持陪审制，55%是支持参审，所以其实是不相上下的。然后再到拉到2017年的有一个司法改革国司会议，其实当初他们不管是法界人也好，或者说一般非法律的一些专家、社会人士也好，其实大家最后投票出来的情况是7-7，都其实票数或者说各界看法其实都是持平的情况下，所以。法界的状况是这样，然后律师界的话，其实律师界反而是对这样的制度比较抵触一点。他们这一次你可以去搜寻一些资料，其实律师界其实在这一次的议题上面没有什么发生，那看起来是比较抵触人民参与审判的进入。讲的是两个都不一样，律师界，他们这一次完全没有在这个议题上面发生过，所以他们对陪审制。奇妙的，对，可是司改会他那边不是算是司改会他们自己说他们只能代表就是他们自己会本身啊。那台北律师公会其实也没有对外正式发表的声明说，哎，不管哪一个制度，两制并行也好，或者说我支持哪一个制度也好，最大的就是台北律师公会嘛，他们也没有在做这个部分。那唯一有看到比较明确的，可能就是。全联会就是说全国律师联合工会，那这个全联会其实传统上他们就是比较趋近于官方的态度，所以你要说他代表律师界的态度吗？我保留意见。嗯，好，嗯，好，等一下，慢点。哦，好。想请教一下，因为你就是最后这句话，你说国民法官，那就是现在通过的参审制嘛，只是过程，然后未来陪审制，所以应该是你认为这个陪审团的制度是比较好的。然后我想要请教就是这个差异，因为我觉得参审制就是国民法官还要参与量刑，这个其实也蛮困难的，而且也凭借很多变数，他好像对于国民法官的素质或者他们对于法院的了解要更高，所以就是你怎么去看这个过程跟这个。比较愿景的这个实现。其实我先从量刑的部分说起好了，因为我们会支持陪审制，还有另外一个理由就是你刚刚说的量刑的部分，我们会认为是说量刑其实会是比较专业、比较需要法律技巧的。那法官有受过这方面的训练，就是说这个部分就让法官来。那我们还也是害怕，就是说，万一就是说，国民法官变成说，就我看到我在看参审的模拟法庭好了。他们的做法是这样子，比如说今天有一到他的刑度有一到三年，那法官会说，觉得三年的请举手 ，OK 两个，好，然后再觉得两年的请举手 ，OK 三个，好，那假设今天是9个人好了，好 ，OK 过半了，那就两年。他们决定的方法是这样子，我们看到其实这个方法是非常危险，这种方法其实是非常危险，所以我没办法接受这样的做法，然后。所以我们会认为是说，其实量刑还是让法官来。那当然，法官在量刑的部分，有时候也会让人家就是说会受到一些社会的攻击等等的。但是其实现在司法院有在建制一个所谓的量刑系统，就是说可以看到，就是说相同的案子，跟过去有一些法官到底是判多重，这样子让法官去做一个裁量的标准，而不是就是说上下浮动差距这么大的情况下，那。我们认为就是说陪审制为什么会在台湾为什么会实现，就是说刚刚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认为就是说配套措施还不足，第二个就是说其实渐渐的演变，就是说当而我们最大的质疑就是权威效应的部分，当权威效应慢慢的体现在国民法官的部分的时候，大家就会渐渐认知到其实有改变跟没改变，最后结果好像是用国
国民法官制度好像是差不多的，那这时候我们就会再需要再进行一次改革，那这时候改革就会自往陪审团制度的部分迈进这样子。那我们看到其实法务部的说法，法务部的说法是认为说，就是说他们认为是说没有哪一个制度不好或者是特别好，但是他们的说法是参审制比较适合台湾现在这个制现在的情况下，现在这个情况，所以他们能够做到最快的部分是参审制。那至于陪审制，就是以后再说。那我相信，当参审制的缺点产生之后，当他的这种好像没有改没改，好像差不多的情况在发生的时候，我们会再就是说再推动陪审制的进行这样子。大概是多久可以有一次就是检讨式？检讨的话，一通过的法案，他们是说施行了六年之后，也就是说2029年之后会有一个检讨会议。但是检讨会议的组成基本上只有两个是民间的，其他都是官方的，所以我们认为这个检讨会议可能也是流于形式。那他为什么有2023跟2026两个阶段的推动？还是我记错了？没有，不好意思。还有没有朋友想要问问题？公民老师，你要问？那我直接讲。有位请麦克风。其实我也不太习惯，就是在问讲者问题的时候，就是我们通常都会蛮习惯，就是以您为称呼。那其实我觉得刚刚好像有点那个。不要问，那我不知道是大家对于跟讲者互动的那个说话方式，我觉得是不是可以调整一下？因为我觉得以我们在教育现场来说，我们蛮在乎一个学生他可不可以跟一个讲者做一个比较理性的互动，我觉得是蛮重要的。对，好，我刚刚想要最后问那个问题是，刚刚有一位先生他有问到，就是说有关性别比例的部分。刚的回答会比较像是在帮这个现在立法的角度来做思考，可是其实性别比例也可以做考虑啊。有没有？因为我刚花了一段时间都没找到那个现在目前通过，但是它还没有被那个总统公布那个法律的条文，因为我觉得还是要看条文比较实在。那为什么他没有设定一个性别比例说，比如说男生跟女生，比如说有没有一个特定的性别不能够低于多少比例这样的一个限制？因为其实如果今天处理是比较这重大而且跟性别有关的这些案子的时候，那怎么可能会没有性别偏见？这是一个我刚刚比较大的疑惑。啊，第二个就是刚刚讲师有提到说，就是其实它是一个可以筛选掉偏见的过程，但其实我觉得它是一个制造偏见的过程啊。因为如果你跟某些人，你就觉得这些人就是一些也许你可能认为他不入流吧，那你会不会就在这个过程中把这些人都删掉？那会不会就形成就在社会阶层的过程之中，那一些本来就位居阶层比较高的这些人，他就可以把一些本来也应该好好参与的这些人都把他汰换掉？这个制度到底是怎么回事？因为我觉得到目前听起来好像都还没有办法让我可以理解说它是可以让大家公平的参与。因为如果制度要做改革的话，那如果他没有办法建构的是人们都能够参与这个制度而去表达声音的话，那其实说真的，他也是在制造一个制度，让更多人可以去领钱，然后领那个车马费。而且我刚刚看到那个制度，他说如果这国民法官他接受贿赂的话，会被判有期徒刑。那代表说，其实也真的是蛮有可能会发生类似的情况。那这个问题到底是制造出来的时候要怎么解决？我觉得到目前为止，我都还是存在一个蛮大的疑惑。所以就可以请江子再分享一下你的看法。关于性别保障这个部分呢，就是说虽然就是之前立法的过程有相关的讨论，但其实因为就大家所知，就是说这个东西过得有点突然，就是其实学界内也没有太大的相关的研究去研究，就是说究竟什么样的案件应该要有性别比例的保障，或者说究竟有什么样的情况下应该有性别比例的保障，到底要以案件去做区分，还是全部的案件适用人民参与审判制度的案件都要有性别比例的保障？其实这边还没有太详细的研究了，所以这个部分可能要在等实施一段时间之后，可能会有一些研究出来之后再来跟大家分享。那第二个就是说，筛选的部分。那因为现在的
国民法官的法案的筛选的部分，其实是就我刚刚所想的，就是说会问一些问题，然后去把这些人排除掉。那可能也会有，就是说你刚刚说的，就是说，哎，社会阶层的一些部分，就是说，哎，可能有某一部分社会阶层就被排除掉，然后就是很集中在某一些的社会阶层上面。那因为我不太清楚，就是说司法院现在究竟要怎么去处理，就是说选任程序的部分，他现在也就只有条文跑出来，然后可能跑过一两次。那这些模拟法庭的人，其实他的做法就是说，他邀请村里长来担任国民法官，然后说，哎，我有模拟过了，或者说请民众主动报名来当国民法官，说我有模拟过了，然后就这样子，就是说，哎，你看我有实证的经验，我数据资料是这样子下去呈现，那。这种情况其实如果要说集中在某一个社会阶层的话，村里长就是一个可以算是一个某种社会阶层的情况。这样的情况有能不能当过一个参考数据，我想这个应该就是看大家怎么看这个看法。那至于陪审的部分的话，是我们之前运作的经验是我们会挑选50个人过来。那50人过来之后，假定50人过来之后，可能其中不管是附理由或不附理由被汰除掉，可能也就只能汰除掉十五个左右，剩下35个，我们会去用抽签的方式去把这35个抽12个人出来，随机抽签的方式，这样子就避免到就是说，哎，我只能挑，可能50个我挑剩汰除掉剩12个，都集中在某部分。社会阶层的情况产生这样。好，还有朋友想要问？好，有你。我还有一点纳闷呢，就是说今天的讲者，以社会现实来看是一个拜访啊，因为他好像。应该是属于没有获利的一方嘛，啊，那我想请教一下，就是说，司法审判，在我的理解里面是两个阶段，一个是审，一个是判，啊，那不管现在的这个制度，真正的让一个没有被考试院认同的这个所谓的行政执行资格的人来参与啊，这件事情就值得探究了啊。那我真正想要问的就是说，不管这个制度怎么样的改变，判刑下来之后，那些真正做判决的人有没有罪这件事情，所谓的已有的什么恐龙法官也好啊，还是什么法官也好，表示说他们这个判是让人质疑的，那甚至于被质疑说这个判是错误的话，理论上行为错误就应该被罪责。那这样子的制度下，这些新制度下的判决的这些判决者，不管是所谓经过考试院认可执行的法官，还是不需要经过考试院认可也参与判决的这样子的内法官，就没有所谓的判决错误的罪行必须负责的责任吗？这个部分就是提到，就是说如果万一有就是翻案的情况下，会不会有法官需要被追究责任的这个情况？其实这个部分分成两个阶段，第一个就是说，万一我们现在法案里面没有，那就整个制度的执行的情况下面来看的话，第一个就是说，万一如果有这种责任追究的部分的话，国民法官也好，法官也好，以国民法官来讲，好了，我们今天聚焦在今天主题，国民法官的部分，那
有谁会愿意来当国民法官？这是第一点，就是说，那大家就是说，如果万一有判错的情况，那谁会愿意？就是说，哎，我判错，我要被抓去关，谁会愿意来做这件事情？那第二个阶层是，我认为这件事情不管是判对还是判错，这个问题的假设性是不存在的，因为我们所有呈现到法庭上面的证据，其实都是经过案件发生之后收集上来的。我们没办法坐时光机回去，然后看真正蹲在旁边，然后看整个案件过程发生的情况是怎么样。没有人了解，就是说整个案件真实的过程是怎么样。所有的案件的呈现到法庭的产生，出来的都是透过证据的收集，透过证人的收取去拼凑出来的整个案件的过程。所以没有人知道当时真正的案件是怎么样。那第一审判，比如说假设今天第一审判有罪，第二审上去之后判无罪的情况，翻案之后判无罪，那你要说究竟是第一审判对还是第二审判对呢？这不知道，因为我刚刚说我们没办法去坐时光机回去看到底当时案件是怎么样，我们只能就现有的证据来去做一个判断。所以对于案件的对错这件事情，判对还是判多这件事情，我认为是说没有绝对的对或错了，因为进到法庭上面的证据都是收集而来的嘛。然后对于真实的发现，究竟我们发现是不是真实的，我们也不知道，我们就只能透过像刚刚这位大哥说的，我们化学实验，我们只能透过一些数据，我们只能透过手边的一些材料证据的发现去检视这件事情是不是有可能发生，这个人是不是真的有犯罪的情况下去进到法庭。如果法庭是一个实验室，那这些证据就是一些化学材料，一些需要被实验的材料进去被检证，然后拼凑出来一个事实。但这个事实是不是真的，我们真的不知道。所以而且再来就是说，如果第一审上去无罪，或第一审有罪的情况，第二审翻案无罪的情况，这种情况其实现在实务上很常发生。那这样的情况，你要说是哪一个法官对或哪一个法官错，我们其实也不知道。所以我们要再强调一次，就是说案件事实的对错没有真实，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绝对的知道这件事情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应该说我们没办法去知道，就是说这件事情的真实的样貌是怎么样，因为我们都没有在现场，我们只能透过事后的证据的收集，事后证人的证词去拼凑出来。所以我们认为就是说刚刚说的，就是说事实案件的对错这件事情是不存在的。谢谢这个讲者，刚才有提到说这个审判现在有那个什么一审有罪，然后二审就翻案这样子的状况嘛，哈。那因为这次这个陪审是除了你刚才说的那个没有判决书这一点以外，还有另外一点是社会大众一直对这个陪审是有疑虑的，就是说不能上诉，好说陪审制就不能上诉，那这个到底是不是事实呢？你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其实陪审制的情况还是可以上诉，它可以针对如果你今天有发现新事实、新证据，这个部分可以上诉。还有就是说，这个部分应该是算是在第一审重新起诉，检察官可以重新起诉，如果你有发现新事实、新证据的话。然后再来就是说，上诉的部分它可以针对程序的不正义，针对就是法官可能不够公正这种情况下进行上诉，而不是完全断掉了他上诉的路。没有这种事情。我刚刚很认真，就是在用 Ctrl 加 F 搜寻它的一些法律的状况。我觉得太奇妙了，这个法律，就是它那个性别比例唯一有规定不得少于三分之一的，只有成效评估委员会。也就是说，已经整个做完之后，我只有这件事情，我会有一个性别比例。前面的包含我要选国民法官是谁，还有就是谁可以选国民法官，他是没有这些比例的。然后刚刚我还看到就是选国民法官他是不公开的，他的法律的条文他里面是写不公开的。然后
选国民法官的这些委员跟成员是院长，他依据他的职权可以去选里面的五种人。那其中还有一种人叫什么法？什么社会上专业及公正人士，就类似像调解委员这样的路线。就是看完这个法律之后，真的是不太晓得说这个法律它的运作到底会发生什么事，而且整个法律应该是有很多洞，对不对？比方目前看起来是这样。真的是，大家觉得好像。就本法出来嘛，然后其他都很配套什么都没有。关于不公开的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也是很纳闷啊。就是我们看过，不管参审制国家也好，陪审制国家也好，没有不公开这件事情。那司法院说法是说怕国民法官个人的身份被揭露，但是你在选任完之后，其实就直接进入审判程序了，没有时间，也没有能力让你去看，就是说这个人到底叫什么名字，他这个不会揭露。然后你也会直接进入审判程序，审完就结束了。那现在审的是重罪，如果万一是有罪的话，就直接抓进去关了嘛，也没办法去复仇还是什么。而且，如果万一真的有国民法官的身份被泄露出来，那一定是这些法院的人员或者说这些作业的人员去泄露出来的，那这就是又是另外一回事了。那有两个问题想请教，就是啊，因为刚刚我有一些事情就比较晚到，我不确定这个方面这个部分说了嘛，就是啊，那刚刚讲师有提到说，在做这件事情啊，那个官方的说法是台湾目前执行这个这个参审制度是比较适合，可是为什么还有这个说法呢？因为两个其实执行陪审或参审，感觉它的社会成本都还蛮。搞的，那还是用什么就是立场去说，我们做这个参审是比较适合的。那还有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啊，刚刚的就有想到说，如果在这个量刑的部分，会不会是他们担心这个啊，就是啊，是叫包容法官啊，啊，就是就是可能他做量刑的部分可能会太过主观，所以才会有想要做参审。那陪审制度在量刑这个部分是不是完全就是对法官不会有影响的，就是完全全权交给法官，这样子会不会有问题 ？OK， 那第一个就是说为什么司法判断比较适合现在台湾的现况嘛？但是我们整部法案看下来，其实关于就是比较细节一些法律的操作，比如说。法传唤证人啊，法庭笔录啊，一些可能比较稀有的法律技巧上面，其实跟现况上面是没有什么差别的。比如说，他其中有一个写到一个很，我们觉得是一个问题的地方，就是说，假设如果这个人在检察官那边做过笔录之后，他可以直接在当法庭开庭之后，一般这个人是证人，一般应该是要传唤来庭上，就是问他问题嘛，直接问他问题，检辩双方直接问他问题。他的法律的里面写法是写说。他可以直接朗读那个笔录就好了，不用传唤证人来到庭上。但是你这个笔录究竟是怎么产生的，我们不知道，就是请检察官到怎么问的，我们不知道。那再来另外一个就是说，他们其实里面很多法律的现况技巧，其实跟现在其实没有改太多啦，太多唯一差距就是说。让人民纳进去可以一起共同审判这个区块而已。然后再来就是说，司法院他的说法是说，如果只是单纯采行陪审制的话，它是违宪的。他们说他们这个部分是有违宪的疑虑，因为他们认为所谓的法官应该是要透过考试，然后去当一个职业法官。那如果陪审团去做，就是说，事实的认定的部分，司法认为就是说，他某种程度上也是在执行法官的职权。那在他们认为说，在宪法上面规定，衍生下来的所谓的法官法的部分，应该是要去做，就是说，要透过，简单来说，要透过法试考试才能够当法官。你只有陪审员去做事实的认定，执行法官的职务，这件事情是不行。所以他们认为就是说，不管怎么样都要法官在场，这样子不违宪，不违宪说得过去的情况下，就可以直接接上我们台湾的审判制度的改变，而不会去有违宪的疑虑这样子。然后后面第二个部分量刑的部分的话，陪审制的情况底下是，
看我们要，就是我们的法案里面是写说，如果万一有触及死刑的部分的话，其实陪审团是需要陪审团跟法官共同去决定，就是说这个人到底要不要判处死刑，是两方都要同意一致决之后才可以判处死刑。那至于其他的刑度的部分的话，陪审团就不去介入啦，因为我们还是认为就是说量刑的部分，到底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减轻，到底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加重，这个都是比较属于法律专业技巧的部分，这个就交由法官来处理就可以了。还有可以想问问题吗？那听完了以后，大家会在2023的时候想要当法官吗？如果万一被抽走，这个他可以拒绝吗？到时候他如果被抽到的话。到时候的话，除非一些特殊理由，比如说我已经安排了要去国外，就是有机票可以安排要去国外，我要去公出啊，或者说一些特别的情况下才可以拒绝，不然你通常都是要去。那有几个是不行啊，党工啊，公立学校，那个私立学校的老师是可以拒绝。只要职业特殊的部分，他是说怕老师可以拒绝。怕老师就是说，因为开庭通常都在1到5嘛，他就说怕老师要教学生，如果你老师一进去就没办法教学生的话，情况下就不行。那个公教太大啊，可以派给其他。对，很想去。不是，我觉得他的设定都蛮有趣的。对，就是他有一些设定，有一些人是不能就是当那个国民法官啊，比如说律师啊，要本身就是。还有未受公民教育者一次。对对对，好像是满20、20，23岁。这个部分就是看就是各个年龄层他当时的国民教育到底是到几年，okay. 有9年的，有12年的，不一样的。对，所以这个还有待观察，就是后面他的执法出来以后，可能大家会再更清楚一些。对，听完以后大家觉得有信心当法官吗？有信心的可以举手一下。不想，不要害羞。对啊。什么？会想试，但就不知道该怎么做。不想试。会想试。那就目前来看，我不知道该怎么去当兵。可是也没有说什么，有时他也没有什么训练啊。也没有训练，就是你抽中你就去了。对啊，对啊。就抽中就去了，不知道要干嘛。对啊，其实为什么要推这个人民参审？最开始的时候应该说，法官他们自己本身的那种，就是他有他自己的专业知识，可是他当然不可能完全的面面俱到嘛。那很多的情况，你肯定要在。有一些专业的不同的知识的背景的加入，然后或是不同的身份的人，他们可能会有对这些事情有一些另多元的意见，对多元的意见应该是这样，所以他们才希望说人民也可以进入法庭，然后一起去这也算是公民的义务的一种这样子。可是看起来感觉上他对司法也没有信心，然后可是对自己人民也没有什么。很大的信心的感觉。它里面有一个法条，其实比较有趣的，就是刚刚讲到法则的部分，就是说，当国民法官影响到整个审判程序、评议程序的进行的时候，法官可以制止。那法官如果制止不听的话，就可以罚钱或是判他刑。但是究竟怎么样才算是我影响了评议程序的进行，我影响了审判程序的进行，没有写。如果我今天跟法官意见不同，我跟案例跟他吵，这样算不算影响了评议的进行？可以再跟我们讲一下说你希望说大家在未来可以关注，因为你们还是有下一步的推动嘛，然后或是下一步希望说可以去补足这些配套的部分，那你会希望说大家比较可以去怎么样去 follow 这个事情这样子。因为现在就是我们主要在推行人民参与审判制度的话，是我们台湾法协会跟民间司改会，那接下来我们也会举办一系列的座谈，是关于配套措施的部分。那就是希望大家多多关注我们的粉丝专页，我们最新的消息都会公布在上面。那如果有兴趣，因为我们接下来还是会陆续举办陪审制的模拟法庭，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欢迎大家来参加，甚至成为其中的演员。我们实际下去走过一趟，陪审制的进行是怎么样，然后可以跟所谓的国民法官去做对比。那我相信就是说大家会更加了解。大概那个频率是？我们大概，因为我们协会就只有我跟另外一位工作人员，就两位，所以我们频率大概是一年会一次这样子。那通常月份不一定，通常都是在
年初的时候，一二月的时候已经举办进行。那如果说在跟台湾法界这边、司法界这边，还有就是在沟通的管道吗？未来？未来的话，我们希望是有啦。那未来不管怎么样，台湾的律师也是需要去进行延迟的训练。那这个部分我们也会持续跟他们合作，就是说做一些延迟辩论的训练这样子。那至于法界的沟通，官方的话看起来前阵他有找我们去做沟通，那他们的沟通方式是说，来我找你们来，你们说你们意见，然后我说，哎，你们有刚刚说的那些问题我做不到，我司法人做不到，那我们民间团体当然就提出就是完整的法案，包含解放就是解套措施给他们。那他们的意思就是说，看了之后就是说，啊，我不太行，我只是做不到，我不愿意做。所以如果这样算沟通的话，那我认为就是说，我们可能连沟通都做不到。对。好，简短一下，好吗？如果说这个制度真的被执行下来的话，过去的所谓司法黄牛这个产业就因此而不存在了吗？目前的话，如果您说的司法黄牛如果是建立在现行的职业法官制度下面的话，我在想应该还是会存在，原因是因为这个制度每年适用的案件量顶多就只有600件，但是我们台湾每一年的案件有几十万件，相对而言是非常非常少的。所以司法黄牛的部分，其实我不太清楚司法黄牛它是怎么运作，但是如果您说的过去的司法黄牛是建立在职业法官制度底下的话，那我想它可能还是会存在。你说600件，一年就只有600件，600件本刑10年以上的，就是会推采纳进去国民法官的部分，就600件，那量比例也没有很低，对啊，比例还蛮低的。OK， 好，那还有朋友要做任何的 comment 或是问题吗？没有的话，那我们就谢谢今天的讲者，谢谢大家，今天很辛苦。那也希望大家以后上去他们的那个 Facebook 可以帮他们按个赞，然后继续 follow 一下他们未来的一些就是讯息，然后这个事情也值得大家继续关注。好，谢谢大家来今天哲学星期五，谢谢。